占地1.6公顷的大港文化中心，是由着在地民间团体争取兴建的艺文场馆。自2018年底来完工，使用到现在嘛才5、6档左右。不过透过议员李中钦伫市政总质询所提供的影片，不但娃娃车行驶困难，而且还佫有怪声，质疑路面的铺面问题。另外，周边照明议员嘛烦恼上过头暗。既然做了那么多的造景灯，但是那个造景灯不知道是坏掉了，还是我们因为怕说它的亮度太亮，会造成居民的困扰。灯光的部分，事实上它的确有损坏，然后事实上我们也修了好几次。同仁他们其实有买那个太阳能的，我知道是什么时候去用的啊？太阳能灯大概放了2、3个礼拜了。2、3个礼拜。对对，那目前看起来，事实上太阳能灯到了一旦太阳下山，夜间的时候，它的亮度虽然没有像沿途的路灯那么亮，但是它其实是有起到一个功用。环境设备的问题，文化局长除了表示会进一步来改善，另外伫场馆的租用办法中，议员嘛质疑为何只有局长有租用的办法，其他的教室却无租用或者是借用的规定。对此，文化局长回应，因为教室是甲社区大学来签订管理的合约，伫116年进前，拢是由社区大学来管理。至于社区大学伫无上课的期间，是毋是会用来提供民众租用或者是活化？文化局嘛表示，会搁再甲社区大学进一步来沟通。台南新闻林根、杨顺怀采访报道。